上水的一句台语是一句讲都袂晓话。台南上好，多谢。因为他把你的语无伦次，在说你语无伦次的这句话里面，就已经完美的表达出来了。自咱出世、读册、生活，哦，拢伫咱台南这片土地，即满40多年啊。你看台南是上好吗？因为咱人在世间上吼，啊，加加减减、侪侪少少，拢会受到身躯边所有人的帮助加牵心，所以咱随时都爱有一个感恩的心情。所以我感觉上水的一句台语就是多谢。